这是我的皇后，而臣做不到。你敢抗旨？陛下，陛下，您消消气儿，要保重龙体呀！陛下，公公，陛下，一去，陛下，是。 老奴领命，陛下。娘娘，老奴怕血，却从不怕杀人。老奴这就送娘娘上路。娘娘不要怪罪老奴。 要怪，就只能怪你自己。命不好，皇上，小生您放过他。皇上，皇上。 启禀陛下天后，幽州刺史王雷贪万金查清，公卿典赃款10万株，丝绸7万匹。刑部尚书，王雷该当何罪啊？禀陛下，理应斩首示众，收受贿赂，贪赃枉法。那就斩了吧。是。 众爱卿，还有什么要禀告的吗？臣有本奏。中书令吴长庸妄议朝政，非议朝廷二圣临朝，证据确凿，不知如何处置。陛下天后，老臣冤枉了，望陛下天后明察。吴长庸，你乃我朝两朝元老。 一直对朝廷忠心耿耿，如今年岁已高，赐良田50亩，回乡颐养天年。臣领旨谢恩。众爱卿，本宫近日与皇帝商榷新政之事，有人有意见吗？这如何是好？哎呀！ 这如何是好呀？新政立国利民，望各位大臣能支持新政，推动新政的进程。何为惜之断情长，怎落笔？何为悲此生夙愿谁动心？枕边人，山盟海誓守。 天涯路，百转千回如棋局。长安城外秋风起，素手残琴奏一曲。对酒当歌，多欢愉。忘却人间，今夕何？